你看，这个有没有猜？你们都不相信哦，麦克风你们拿看，这样子，你抖的时候绝对不会这样子一直抖，因为你很用力，招的不会抖。可是当你叫两个时，当印章是几多印册？印创印册，这都得发下年的时候，他才忙的开始。好，拿麦克风可以按，就是这样子，唱完拿下来。那个你有动作的时候，不要一直在那脸上晃，因为人家在照相。你唱完的时候用到啊，那个熊没关系，就是这个角度，你记得。我们要轮唱的时候，我们下礼拜要轮唱，每一个人都要从那边走上来。你们要学习台风，你再怎么酿出个唱哈，你台风人无好无效，因上来是起起到快哈哈嘛无效，除非你做重复。因起的时候要教你丁字步，怎么去收腰，怎么去，你那高音，你只要肚子一缩起来，你高音就起来。没有问题的，不是谁我们来重复一下，还有一点时间来重复我们前几天教的，好不好？好，练习哈，来，试看哈。